金州皇帝、黑海岸幕后老大、随主掌控者、群星调律者、李纳西塔狂欢节主演、莫塔里家族的贵客、残星会可能的前老大、神明的艺人，居然有一天会被人提醒工作时间太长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有话就是说天下最能干的乌喵妈呀。12月上旬有幸参加了小黑屋体呀，一整个意犹未尽。无论是玩法还是剧情，都可以说是在1.x的版本上跨越了一个大台阶。不仅把1.0各种诟病的问题给修了个七七八八，甚至连玩家可能纯粹只是吐槽了一嘴的地方都给改了，就差把产能2个字刻在松伦哥的眼镜片上了。各种小细节的优化也是相当的多，大大提高了游戏的沉浸感，简直就跟个新游戏似的。一天玩下来就一个字，爽！剧情爽。该部分涉及少许剧透，不想被剧透的观众们可以跳转下一个部分。文艺复兴、黑手党家族、神权和资本的斗争、天空和海洋的岁主之争、新的明示以及全新的灭世布局、深海和残像的新设定 2.0 的开端就埋下了超级多的伏笔，真正是要剧情有剧情，要深度有深度。或许可能很多人一时间还搞不明白这次剧情的含义，但是没有关系，万能的乌喵来了。等我整理好所有的素材，给大家来一波超大杯的剧情解析。不过我相信啊，就算是看不明白新篇章开头剧情的，都无法否定这次明朝在动画演出上的诚意。从2.0篇章的开头就用一段演出狠狠地抓住了我的心，更不用说这种还有这种尤其是这段，梦该醒了，你是否从中窥探到些许真相？前2道预言皆已成真，但我期待着第3道预言。我就问，这都不叫有诚意，还有什么算有诚意？超大量电影级的剧情演出，让人仿佛真的在体验一部作品，而不是看着几个人站桩说话。虽然之前的版本中镜头的运用切换就已经逐步增加了，但2.0的修改可以说是质的飞跃，所有玩法是非常认真的融入在了剧情中，而不是单纯的让玩家跑腿做任务。你会感觉到你的每一步行动都是必要且有意义的。这就是沉浸式演出带来的观感上的极大提升。别的我不想多评价，就冲着明朝这么努力讨好玩家的行动力，只要剧情不捅大娄子，我能喜欢一辈子。跑图爽 2.0 的李纳西塔跑图体验真的是爽翻了。和荆州一整片平缓的大平原不同，这次明朝的地图设计真的是天才级别的。如果你是老玩家，应该知道公测版本的地图展示是这样的，这种场景展示已经快让玩家审美疲劳了。你不能说很差，但也终归无法让人提起兴趣来。而2.0 版本大世界展示是掩盖在山体之后，玩家出入拉古纳是看不到后面场景，被吊足了胃口。然后随着一个转场，便是柳暗花明又一村。这段做着忏悔式上到全新的扶风水畔的画面，真的能让人眼前一亮啊！会有一种在《尔登法环》里看惯了史东威尔和盖利德的腿败之后，收集起了2节符块登上大电梯，看到高处的黄金树下的残破却依然庄严的王城，以及无尽的金色原野的时候的震撼呐！这种突然的惊喜感真的是太棒了！明朝地图设计师真的下了功夫。虽然从平面地图上看着不大，但从上层的艾德弗拉金库到中层的扶风水畔，再到底层的云海和云中庭院，还有远处的叹息木岛和3重关塔，这巨大无比的高低差，看一眼就有种心跳加速的感觉。但这样一张高低差这么大的地图，按照常理跑图体验不可能爽啊，毕竟又要爬山又要滑翔的。可明朝就是做到了。2.0 新加入的翱翔系统，就是给明朝这么做游戏的资本。高低差大没关系，直接让玩家飞起来。翱翔系统的加入，让玩家无论是多高的地方都可以直接飞上去。如果觉得难飞，在里纳西塔各处遍布的高天训使，甚至可以直接带你发射起飞。有了高天训使之后，那可真就是随时随地全岛起飞啊！谁会不喜欢这种在天上翱翔的感觉呢？而且在里纳西塔，不仅飞起来容易，想要在水上移动也是相当的方便了。乘坐公共深海贡多拉，海面之上也是畅通无阻，而且速度比漂泊者游泳快太多了。可以
以说 2.0 的跑图体验简直是前所未有的畅快，而且制作组仿佛生怕玩家地上跑的时候用不到这些会降低速度，在里纳西塔的路途上还会提供 1.4 只有副本和小游戏才会出现的加速球。原来 1.4 的活动是为了让加速球出现在索拉里斯大地上合理化而出的吗？明朝策划连这个都想到了吗？这次主线我花在跑图上的时间简直是少得惊人啊！看得出来明朝认为我的时间非常宝贵，不应该浪费在无意义的赶路上。人生旅途能冲刺，何必降速？等达到了自己的目标后，再惬意欣赏沿途风景，岂不美哉？主线爽！之前也有朋友想要入坑明朝啊，但基本都是被某一个版本的内容吸引的，只想体验当前版本的内容。可因为前面的剧情时间太长了，哪怕是跳过主线也得打4-5个小时，算上练级之类的，更是要花掉大量的时间，以至于最终放弃了继续游玩。这次 2.0 直接一步到位，只要通过了主线前3章，就能跳到 2.0 的主线部分，直接抢先体验 2.0 里纳西塔的狂欢节。而且 2.0 的剧情所有与战斗有关的部分，基本都可以使用试用角色，哪怕不练角色也能轻松的把 2.0 剧情打完，完全不需要担心自己练度不够打不过主线怎么办。这主线体验真的是爽的不行啊！而且和之前的主线相比，这次的主线也可以说是优化了不少。 1.3 和 1.4 主线被诟病的设定堆叠也有一定程度的减少，至少单纯看剧情的话，也不会因为看不懂设定就被绕得云里雾里，玩家能看到顺畅的主线，也留给了我们这些名学家不少有趣的隐藏设定，真的是完全切入痛点了。要我说，早就该这样了，主线剧情体验故事，然后用活动和支线补充世界观。但我作为一个明朝剧情 UP， 还是想要提出自己的诉求，我想要一个完整的世界观 PV。哦，还有明朝生怕玩家代入感不够，在 1.1 的时候承诺漂泊者性别切换也时装了。这下真的是可男可女，可盐可甜，感受不同性别带来的美好世界。深海爽！虽然明朝本身就是以战斗见长的游戏，但这次 2.0 的更新可以说是对战斗系统也做了一次重大调整。首先就是整整25只全新深海与整整5套全新套装，25个啊，什么概念？现在明朝不算深海易购，也才60个深海啊！这次直接更新了整整1/3的游戏核心体量的内容啊！而且这25个深海技能全都不一样，从变身到召唤再到 buff， 真的是应有尽有，完全没有同质化的感觉。虽然现在深海还没有出全，但我已经开始期待之后更新的深海了，因为我真的好喜欢这条巨龙啊！光是看就觉得帅了，有哪个阿飘会不希望也有一条自己的古龙呢？毕竟东方龙有了，西方龙也要有才能算健全嘛。细节优化爽！除了这些单独方面的优化之外，明朝 2.0 可以说在各种小地方也做了相当多的优化，有一些甚至不专门找你都找不到。比如便携合成正式时装，从今往后再也不用天天合成的时候还要专门跑一趟传送点，并且材料置换功能也在 2.0 时装，刷多了的材料也可以直接用来2:1兑换其他材料。2.0 开放角色突破材料提前获取，新角色不用担心刷不到对应材料没法突破啦。大地图优化，左边的地图提示也被整合，只有进度推进的提示才会出现在主界面上，探索度系统重做。现在点击左上角就能看到自己这张大地图到底还缺什么没有收集，还可以直接追踪，相当方便。在 2.0 的地图上可以和音乐深海交互，进入音乐鉴赏模式，还可以自行设定对应主城的 BGM。新主城拉古纳也有了天气变化系统，下雨天的拉古纳看起来别有一番风味。每日任务优化减负，登录就能完成一个20活跃度。公共深海可以交互，我最喜欢坐在浴缸沟里面洗澡了。最后还想要说说新皮肤啊，因为真的太好看了。之前一直有人说明朝的角色全都是黑白灰，超级容易审美疲劳。虽然我是觉得还挺好看的，但毕竟众口难调，所以 2.0 明朝也是终于将大家等了好久的皮肤系统时装了。不仅如此，第一批的2套皮肤中有1套是免费的，只要做活动就能免费领取伞华的时装，而且时装的角色也不是随便选的。伞华虽然是4星角色，但也是目前最常用的几个辅助之一，可以说是又好看又实用。第2套皮肤则是给到了我们 1.0 最具有热度的几个角色之一，最主共鸣者锦溪。这套皮肤真的是又美又飒，全部重新设计的服装搭配上贴合设计的武器外形，让人眼前一亮。整体配色从原本的白玄金变成了现在的桃白色，不时出现了灯笼、祥云与烟花，也昭示着这套皮肤代表了新春寓意。就连大招的音效也改成了新春风格，可以说是完全重做了金熙的视觉风格了。这套新皮肤一换，原本就很可爱的金熙更是变得温婉动人，这下再也不用哭兮兮，直接笑嘻嘻。但是
我还是想抱怨一句，阿飘的衣服什么时候能换呢？你联动设计了那么多套阿飘的衣服，你新春贺图的女飘衣服这么可爱，你不时装到游戏里，你还在等什么？阿飘新年也要穿新衣服啊！总的来说，明朝这次2.0的优化确实不是单纯的在做表面功夫，无论是可见还是不可见的地方，它都在努力让自己变得更好。它不是谁的模仿者，也不是谁的替代品。明朝就是明朝，是漂泊者拯救的索拉里斯，是无数共鸣者努力保护的家园，是天灾之下 NPC 们苦苦支撑想要活下去的世界，是名师们费尽心机妄图吞噬的星球，是科幻更是人文。这么一款剧情有意思，战斗也有趣，福利还不错，愿意认真优化自己不足的游戏，真的希望大家能够放下1.0的成见，尝试一下。那么本期明朝2.0优化体验测评就到这里了。琳娜西塔的剧情解析我也写的差不多了，让我来带大家分析分析这座神秘的城邦拉古纳到底发生了什么。我是牧羊，感谢大家的一键3连赞助播出，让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啦！